大家好，我是瘦猴，欢迎来到我的农家小院。马上就要出发了，这也是我最后一次在小院里拍视频了。现在我的床车已经改装完成了，东西也已经收拾好了，这两天就会出发吧。这辆面包车呢，就一直放在这个小院里了，可能要很长时间才会回来。这次准备在外面待的时间久一点。现在我准备给这辆车也加一个侧边证。加一个侧边的遮阳帐篷啊，还有给凯杰改装一下底板，买了一块护板啊，准备给凯杰也去装一下。侧边帐还是我之前这辆车的侧边帐，我给拆下来了，然后又买的适合凯杰用的配件，准备给它装到那上面。这件就是凯杰的那个护板啊，打开看一下，因为现在凯杰那个底下的护板它不是全包围状的。我又经常喜欢跑一些烂路，所以说就给他买了一个全包围的护板，非常硬的，看一下，还带2个阀门，保养的阀门，基本上就是全包围的护板。这里带了一些配件，给护板放到车上面，去修车店安装。现在我的床已经铺好了，这边东西也都带全了。这是车上的侧边帐，折叠侧边帐，原来车上的，又买的通用的配件，这种配件可以安装到像这种杆上面，通用的。安装好之后的效果就是这样子的，非常结实啊。这边装了2个，装2个非常费劲啊，手都快搞抽筋了。可以看一下，多么牢固。整个车晃起来，它也不会晃。又来到我们修车店，给装上。看一下凯捷的车底盘，在后面是一个冒烟筒，再往后是一个油箱，那么大的油箱。往前一点，这是个放备胎的地方。护板的话，就装在前面这个位置了。现在不是一个，是个半封闭的状态，装上护板就是一个全封闭的。这块护板也是无损安装，不用拆原车的螺丝，直接安装在这种孔上，有配的孔，直接安装。给车装好了护板，虽然看着底盘又低了一点，但是经常走差一点的路的话，还是好很多的。现在准备装这个侧边帐，直接扣在这上面的，这里就像这种一样。简简单单在户外做个饭，这啥丸子？啥丸子？韭菜丸子。啥肉？尝尝，也有，可好吃了。好吃。车顶侧边帐装好之后就这样的效果，非常的结实。准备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拉链里面就是捆带，直接捆紧的，把这些松开。这个侧边帐，这个是2米乘2米2的侧边帐。这边我又新买的一个篷布，它可以装在左边或者右边，下边并没有固定啊。这里的杆儿都是直接可以镶到里面的，然后可以收缩的杆儿。这边也是带槽的，直接可以装到里面，收缩空间非常小。高度站在里面也不会碰头啊，现在并没有用绳子给固定住，这边都是用可以用绳子用铆钉固定结实的。
坐在这下面简简单单吃个饭，这样在户外它就不会晒了。这里我还买了一个折叠桌，就是放在座椅后面的一个折叠桌，在上面平常可以吃饭或者用电脑都可以。准备安装一下这个桌子，两侧还是可以打开的，可以拉开，可以拓展空间。这里有钩子，直接钩在座头上面两个的。